你当我的亲哥哥，有你真好。问我最心爱的那个人到底怎么了，若你不爱了请直说就好了。 OK， 等一下，好，来了，是啊，小朋友啊，小朋友，小朋友。花式的动作，连头所思都是为重要的功课。当我开口，怎么声音都要我是小弟弟。还有看到你长这么快，也为你感到开心。什么时候爱学会了什么？你要是真的就睡一觉，然后我就十八了，我就那边多好啊！来吧，我长大了是吗？好想再快一点，去保护想保护的人。其实不用按下快进键，这个世界总会有人保护你。我都记不得。